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柯宁，欢迎大家收看今天的视频。在人工智能和自然语言处理领域， ChatGPT 已经成为了一个备受瞩目的存在。作为一个基于 GPT 结构的大语言模型， ChatGPT 能够通过模拟人类的对话方式，与人类进行自然的流畅的交互，使得人类与机器之间的沟通变得更加高效、智能化。而在最近的一次重磅更新中， ChatGPT 又迎来了一个最强插件——代码解析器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内容呢，是跟大家抢先介绍一下这个 ChatGPT 最新更新的插件。那么如果之后呢，有兴趣的朋友呢，我也会出一个更详细的介绍。从7月10号开始，这一功能将面向所有 ChatGPT Plus 用户开放，让更多的用户能够享受到这一强大的功能带来的便利。那么代码解析器是什么？它是一个能够将程序代码转化为自然语言的工具。在过去，想要理解一个程序代码，通常需要具备相关的编程知识和技巧。对于许多普通用户来说，这是一项相对困难的任务。但是随着代码解析器的出现，这一问题已经被很好的解决了。代码解析器可以将程序代码解析为自然语言，让用户能够更轻松地理解和使用代码。例如，一个用户想要了解某个程序功能，他只需要将程序代码输入 ChatGPT 中，代码解析器就会将代码转化为自然语言，解释程序的功能和实现方式，帮助用户更深入地了解、掌握代码。这是在7月8号凌晨 ChatGPT 迎来的重磅更新，号称最强插件代码解析器现在已经推出了，从7月10号开始面向所有 ChatGPT Plus 用户放开。目前已经有部分账号已经开启了这个功能，而这也是自 ChatGPT 4出现以来 ChatGPT 更新的最强功能。那么呢，这款插件呢是非常强大的，相信还没有充值 ChatGPT Plus 的朋友们，在观看今天的视频之后，又多了一个开通 ChatGPT Plus 的需求。当然，我也会在视频下方给大家提供支持 ChatGPT 的虚拟手机号码平台，包括虚拟信用卡，还有支持 ChatGPT 的 VPN， 以及支持 USDT 充值和提现的平台。那么有兴趣的朋友呢，也可以查看一下视频下方，以了解这些内容。那么我们介绍了这么多，直接开始今天的一个视频内容。如果您是 ChatGPT Plus 用户，它会有个选项，可以选择 GPT 3.5 模型和 GPT 4模型。您在 GPT 4模型中可以选择 Code Interpreter， 然后它是一个 beta， 也就是测试版。那么代码解析器支持 ChatGPT 直接运行代码，并且可以上传文件，可实现分析数据、创建图表、编辑文件、执行数学运算等一系列具备更高价值的操作。那么在 GPT 4模型中选取了 Code Interpreter 模式，然后左边呢点击这里呢就可以上传你的文件。现在呢，已经有 Plus 的小伙伴可以去设置中，里面有个 Beta Features 启动代码解析器。接下来给大家展示一下代码解析器的10大功能。第一个功能是将 GIF 转化为 MP4， 借助代码解析器在 ChatGPT 中进行视频编辑，通过慢速缩放将上传的 GIF 文件转化为更长的 MP4 文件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效果，虽然目前这个效果呢可能还是没有那么好，那么在未来呢，随着人工智能的功能的优化，这种类似的功能呢也会越来越强大，甚至呢还可以把图片呢然后变成一个视频。第二个功能是绘制图表，用户只需要提供基本数据想法，就能够快速绘制基本图表。例如，你能在平面上绘制10000个随机点吗？每个维度都来自正态分布。那么 ChatGPT 就给咱们绘制了一个图表。当然，这个图表的话呢，您也可以选择您想要的功能，以及提出您想要的要求。它的图表呢，也会根据你想要的功能和要求来进行绘制。然后第3个功能呢是数据分析，擅长数据。ChatGPT 可以帮忙分析并绘制成图谱，这个功能还是比较强大的，就是可以用在工作学习之中。第4个功能呢是转换文件，使用 CSV 文件中的灯塔数据将其转化为 GIF。例如，只要上传 CSV 地理位置数据，就可以得到一个动态的视觉化图像。根据这个网络解释呢， CSV 文件也叫逗号分隔值，有时也称为字符分隔值，因为分隔字符也不是逗号，其文件以纯文本形式储存表格文件、数字和文本，也就是说它是一个表格类型的文件啊。然后我们看一看这个动态效果啊，
可以看到这个北美地区这个地理边界的，然后全部都在发光啊，这个是一个演示啊。第5个功能呢是将数据转化为 HTML， 也就是那个网页文件。例如向 ChatGPT 提供 UFO 目击数据，它直接生成了一个功能齐全的 HTML 热图。第6个功能呢就是数据处理，代码解析器既能够理解数据，又能够知道如何处理数据，这个是很强大的。比如正确应用蒙特卡罗、阿瑞玛、PCA、随机森林这些数据呢，它都可以进行分析啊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，这是英文的啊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自己试一下。第7个功能呢就是图像转文本，代码解析器可以将上传的图片快速转化为文本，一键变身 ORC。我们看一下，它可以自动啊，看见没有？这边就分析出来了啊。这个功能还是非常强大的啊。然后也可以选择把这个文本呢储存下来。然后第8个功能呢是创建调色板，从图像中提取颜色来创建一个 palette.png， 并在内存不足时自动压缩大图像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演示啊，然后它就给了咱们就是说一个代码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多多尝试一下。那么第9个功能是清理数据，借助代码解析器让 ChatGPT 帮我们筛选清理数据，并生成可看性更强的图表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演示啊，所以等于就是说这一次的 ChatGPT 的这个更新呢是非常强大的啊。那么第10个功能呢是在线解析视频，比如你可以上传视频文件，并让它调用 Python 代码对该视频文件进行在线解析与剪切。当然你可以输入就是说您的要求，它可以按照呢您的要求来进行一些剪切。这个功能还是非常强大的啊，它是以这种代码的模式进行运行的。然后呢，它剪切好的视频呢，你就可以把它下载下来，或者是在线预览，还是非常不错的。那么非常感谢大家观看今天的视频，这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发表您的看法和意见，我也会在收到评论之后及时给大家做出回复。如果您觉得有用的话呢，也可以给我点个赞。没有关注的朋友，希望点个关注，关注之后记得开启小铃铛。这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